听到语音。听不到，你直接说就可以。他说听不到，你直接说就可以。他这个明显就有大陆口音啊。为什么还要继续被骗？你还选择被骗？因为我想说，然后怎样会遇到真爱？不是真爱，就是我相信人是善良的。没有啊，人不会是善良的。这些会来主动接近你的都是坏人。这是假的身份证啊！我帮你一查，查得出来的话。而且 H2 不可能有28这个数字的，我查一下 H2 28，那时候我看一下28多少。H2835669171，直接给你看了，查询错误。怎么会歪歪的？身份证照片头怎么会歪歪的？你照片正常照都是照正的啊，然后再来，他这个要漏耳。他这个要露耳或额头，要身份证，他有一般的照片的那个照相的那个照片。你看他这个照片都是不对的啊，这都是 P 图。再来，好，许佳琪三个字，来，他这个字体就不是身份证。